人一封信，叫醒 NCC。台中第二选区立委补选选战打得火烈，但国民党质疑许多政论节目最近都在攻击国民党籍参选人严宽恒，主管机关 NCC 却坐视不管，因此今天正式向 NCC 提出申诉，并且希望一般民众也能一人一信向 NCC 检举。中天电视台哦，就是被 NCC 那么以说这个报道特定的政治人物比例过高哦，违反整个的新闻的自律。当时呢，不但多次的罚款，甚至要求要撤换主管。可是现在面对严宽恒呢，几乎是被几个政论节目啊，从下午2点一直骂到晚上10点呢，照3顿的来骂，这样子的一个完全偏颇、丧失比例原则的这样的一个政论节目的自播，但是呢，我们看到 NCC 几乎是睡着了。好，完全不闻不问。有7个政论节目铺天盖地的以失去比例的方式拼了命的在报道严宽恒的负面新闻，而且完全没有做到平衡可言，而且呢，在这样子的一个言论之前呢，也没有做到任何的求证。那么呢，政论节目呢，透过名嘴爆料之后再做新闻，之后再求证呢，早就已经来不及，已经是实质的造谣，已经对于选举呢造成了实质上面的谣言性的损害。NCC 在一言堂这个议题发生之后说，欢迎来申诉。的确，我们今天就来了。但是我们要讲NCC 不是法院啊，不是不告不理啊。如果你已经发生有违法的事实，为什么你们不可以主动积极的来查办？就像过去你们针对中天新闻台一样的标准啊，他们对严宽恒的相关负面讯息是满偏长，节目做得很满，又很偏颇，而且不断一再的在重复、在报道、在评论，可是对于林静怡的负面新闻却是空护短，要么不报，要么护航，要么稍纵即逝，报了一下，后续什么都没有。昨天很痛心，其实这些新闻出来之后，我看到很多年轻网友留言说，我自从国中、高中公民课本以后，我就再也没有看到第四权了。真正的公正的媒体的第四权在哪里？而维护我们社会媒体第四权的公正，不正是 NCC 作为一个超然独立机关所应该要负责的吗？自从上次关掉中天电视、财阀中天电视之后 ，NCC 本身作为一个超然独立的独立机关，这样子的一个名声已经蒙上了很大的阴影。我们在网络上，我们也会开始鼓励所有的民众，请你们要开始对 NCC 来做一个网络上面的检举。只有让 NCC 感受到这样子的压力，所有的民众看不下去，我们一人一键盘，一人一滑鼠，一起来检举这样不对的消灭媒体第四权、伤害媒体公信力的事件 ，NCC 可能才会动起来。